同行老板们，这公文包你们都备上了没有？开烟酒店的一个必备品啊！遇到那种买高端口粮去办事的，咱就给他配上这个公文包，4块钱的成本，比用这塑料袋高端大气多了。说不定一用上就给咱们带来回头客，对不对？今年太卷了，价格到位，咱们就可以把这袋子送给顾客。如果说卖的单价不太理想的话，也可以让顾客自己掏几块钱，对不对？毕竟拎着这去送礼，比用这塑料袋好看多了，又有排面，花小钱办大事。这年头做生意，咱就得花点小心思，马上又快开门红了。老板们，便你备上几个吧，以备不时之需。